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刘奶爸。今天是1月25号星期一，我们要承诺大家上礼拜举办的年菜抽奖活动，五菜一汤六到八人份，价值1880块六道菜的这个年菜，总共抽出两名。好，那这个奖项的提供者呢是 CC 直饭哦，因为他免费提供两名哦，所以我们要帮他打一下广告哦。在这个 Google 搜寻 CC 直饭，就可以找到这家公司，叫做台湾 CC 台湾直饭。然后点进去看一下这家公司的网站哦。那这个老板呢叫做谢老板哦，因为他有很多帝王蟹，所以他叫做谢老板。那谢老板呢是我的好朋友，所以呢帮他做个广告，然后也感谢他能够提供两道哦两个名额送给我们的参赛者。好。这个就是他还有更贵的年菜配套啦，就是这个更多道菜。我们今天送出的是六道菜的齁。六道菜的年菜两名齁，价值1880。好，现在开始抽奖哦。首先呢我们到这个 Weebly 的后台来啊齁，看一下。这个民宿抽奖我们2月1号抽出了齁，有84人参加了。年菜居然只有19人参加，到底是怎样？年菜那么好吃居然没有人，而且抽两名啊，没关系，反正19个嘛，19个我们把它点开看一下。好，19名齁，好，这个19名，那 OK， 那19名齁，我们要怎么样抽奖呢？好，我们到这个抽奖程式来齁，这边有个线上抽奖的免费程式，然后这边呢因为我知道19个嘛，所以我们就好，我们等一下抽号码牌齁，再去看是第几个中奖。2 3 4 5 6 7 8 9 10 11 12 13 14 15 16 17 18 19，好，总共19支签，好，总共19支签。然后呢这边有一个开抽，点下去的时候呢这边又出现抽签的结果，底下又出现抽签结果。所以现在呢我们要抽出两名齁，第一次抽奖，预备开始啊，数到三啊，321好了啊，321按哦。好，第一个呢抽出14号齁，14号。好，我们再按第二次抽奖，321按耶，16。好，刚刚是14，这次是16。OK， 好，抽奖完毕。得了，14、16，看一下刚刚的这个。好，从上面数下来哈，1 2 3 4 5 6 7 8 9 10 11 12 13 14。哇，邵插华小姐，恭喜得奖，那我会再发简讯跟你联络哦。好，刚刚还有一个16嘛，好，14 15 16啊，16李插燕应该也是小姐。好，我们等一下发简讯跟你联络哦。好，那今天感谢各位的参赛，下一次呢我们会抽出其他奖品，然后请大家敬请期待，我们再跟各位公布啊。在这边提醒一下，目前有两名厂商提供，一个是婚纱摄影或是家庭摄影，那另外一个呢是提供那个 iPhone 的手机萤幕破掉的维修服务齁。好，那期待我们下次再公告这个抽奖活动咯。我是刘奶爸，网络行销八点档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啊。记得一下CC 直饭齁，我帮你打广告齁， CC 直饭，搜寻 CC 直饭就可以找到他们的网站了。这边有很多齁，这边有很多那个不只是年菜啦齁，还有好多东西，烤肉啊齁，烤肉组啊齁，帮你准备好的烤肉啊，还有齁，这边很多齁，这边很多烤肉的东西，然后还有海鲜百汇，还有海鲜，哇，这么多东西。好，那你们就搜寻 CC 直饭就可以到这个网站来了齁。啊，感谢这个谢老板提供的两份年菜，感谢，拜拜。